下来退卡发脾气。你看摘下口罩咳嗽呢，故意对着里面咳嗽。哇！现在这个事情呢，我们已经跟我们的当地的公安部门已经联系了，公安部门呢已经在督促这个视频当中恶意的咳嗽他人来投案，做了检查没有问题，带上班，因为我们的防控还是做的可以的。但出了这个事情后，医院的很多职工还是引起了很大的愤慨。但是这一个可以理解病人这个情绪心理，我们想也不要给患者造成一个伤害。